3年级数学分数、真分数和假分数。什么是真分数？分子小于分母的分数就是真分数。例如，我们来看看例子：1/4、7/10、2/5，这一些都是真分数。除此之外，当分数的值小于1的时候，也是真分数。首先，我们来看看这一个分子小于分母的分数。当分子小于分母的时候，我们都归类为真分数。什么意思呢？在这里我们有3个分数：1/4、10/7和2/5。那这3个分数中，它们的分母分别是4、10和5，而分子是1、7和2。那在这里我们会看到1/4的分子是1，分母是4，那分子小于分母，所以是真分数。接下来我们再来看10/7的分子是7，分母是10，分子小于分母，所以也是真分数。5/2的分子是2，分母是5，所以5/2也是真分数。因为5/2的分子也是小于分母，所以当我们看到分数中的分子比分母还要小的时候，它们就是真分数。接下来我们再看什么意思是分数的值小于1呢？我们来看一看这边有一个蛋糕，那我们把这个蛋糕切成8等份之后，再分别涂上3个部分。那这一个分数是3/8。接下来我们再看另外一个例子。好，这边是一个长方形，然后被分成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。那这个长方形一共被分成了12等份。那如果在这长方形分别涂上5等份之后，那这个分数是12/5。接下来我们再看另外一个例子。好，这是一个5边形，那这5边形被分成5等份之后，涂上3个部分，所以这个分数是5份之中占了3份。最后我们再看一个例子。好，这是一个三角形，那这三角形被切成5等份之后，每一个等份都被涂上颜色了，所以这一个分数是5/5。那我们刚才学过了，当这个分子比分母还要小的时候，它们就是真分数。所以3/8、12/5和5/3中，它们的分子都是比分母还要小的。那所以它们这3个都是真分数。那这5/5，它的分子跟分母是一样的。那分子没有小过分母，可是也没有大过分母。那这一个到底是不是真分数呢？我们来看一看，第2个条件是分数的值必须是小于1。好，这一个三角形，假设是一块蛋糕，被切成5份之后，我把5份都吃完了，一共吃了5/5。那这是不是表示我把整个蛋糕都吃完了呢？是的，那我把整个蛋糕都吃完了，其实这也表示我共吃了1个蛋糕。那这个5/5的分数，其实它就是表示1，所以它的值是1。那分数的值必须要小于1，但是这个5/5却是等
于1，所以这一个5/5并不是真分数。那它到底是什么呢？它是假分数。那么到底什么是假分数呢？等下老师会跟大家讲解。现在我们先来总结一下真分数是什么。真分数就是当分子小于分母的时候，那这一个分数就是真分数。另外一个点要记得的就是分数的值必须是小于1的才是真分数。当分数的值等于1或者大于1的时候，它们都会被归为假分数。好，在还没有进入假分数之前，我们先来测试一下。这边是3/8。好，同学们，3/8是不是真分数呢？3/8的分子是3，分母是8，分子小于分母，所以3/8是真分数。那接下来我们再看另外一个例子。好，8/8的分子是8，分母也是8，分子没有小于分母，但是它们表示的数值是1，所以它们不是真分数。接下来我们再看8/11的分子比分母还要大，那真分数中的分子是要小于分母的。这8/11的分子比分母还要大，所以它们也不是真分数。好，同学们到目前为止明白什么是真分数了吗？接下来让我们来看看什么又是假分数呢？假分数就是当分子等于分母的时候，这一些分数都是假分数。例如4/10、10/10、7/7。此外，当分子大于分母的时候，这一些分数也是假分数。例如2/5、9/10、4/12。所以说，当分数的值等于1或者大于1的时候，这一些分数就是假分数。分数的值等于1，就是当分子和分母是一样的时候。分数的值大于1，就是当分子大过分母的时候。首先，我们来看看什么是分子等于分母的分数。好，在这里我们一共有3个分数，4/4、10/10和7/7。好，在这里我们看到4/4、10/10和7/7，它们的分母和分子都是一样的。那这表示什么意思呢？假设说像我们用回刚才一样的图片，好，这一个表示3/8，那我把剩下的这5个部分都涂满它的时候，它就会变成8/8。好，刚才这个是12/5，那如果把这些空白的地方都填满它的话，那这一个图就表示12/12。好，这一个是5/3，那我把空白的这2个图也涂上颜色的时候，它就会变成5/5。那这一个三角形的蛋糕刚才被切成5等份，如果现在我把它改变切法，切成6等份，不过也把所有的蛋糕涂上颜色之后，这也是表示6/6。那同学们有看到吗？当分子与分母一样的时候，它表示的是整个这一个东西。假设说这一些都是蛋糕的话，那分子和分母一样，就表示整个蛋糕。整个圆形的蛋糕，整个长方形的蛋糕，整个5边形的蛋糕，和整个三角形的蛋糕。那我们如果说我们吃了8/8的蛋糕，就表示我们把整块蛋糕都吃完了。那这整块蛋糕其实就表示是
一整个蛋糕。所以这些分子和分母一样的时候，那就表示呢，它们的分数的值是等于1，那这个就是假分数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什么是分子大于分母的分数。这边一共有3个分数，5/2、10/9和12/12。好，这3个分数中，它们的分母分别是2、9和4，然后它们的分子是5、10和12。那我们会发现到5/2中的分子是5，分母是2，分子大于分母，所以这个是假分数。9/10中分子是10，分母是9，所以分子大于分母，所以9/10也是假分数。4/12中分子是12，分母是4，分子大过分母，所以4/12也是假分数。所以当我们看到分数中的分子大过分母的时候，那这一些分数就是假分数。那另外一个意思就是说，这些分数它们的值大于1。现在老师来向同学们讲解一下这个5/2、9/10和4/2和4/12到底代表的是什么呢？首先我们来看看什么是5/5。分母是2，表示说这个蛋糕将会被切成2个部分，2个等份。那假设我这一个蛋糕是圆形的，那我把它分成2个部分之后，我把其中一个部分涂上颜色，那这个蛋糕就表示我已经吃了1/2。那如果我再把旁边的这一个部分也吃掉的话，就表示我又吃了1/2，那我一共吃了2/2的蛋糕，也就是把整个蛋糕都吃完了。那怎么样得到5/2呢？好，这表示我们还要再继续吃蛋糕，那再画一个蛋糕，一样把它分成2等份，因为分母是2。那接下来我们再把其中一个部分涂上颜色，表示又吃了1/2的蛋糕之后，再把另外一个部分也涂上颜色，那我们一共又再吃了2/2的蛋糕。那2/2的蛋糕再加2/2的蛋糕，那一共是吃了4/2的蛋糕而已。那怎么样得到5/5呢？我们还需要再画一个蛋糕，然后再涂上其中的1/2。那现在我们一共吃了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2/1的蛋糕，那表示我们一共吃了5/2的蛋糕了。那这一些就是5/5了。换一个说法就是，一共吃了1个整个和2个整个，还有1个半个的蛋糕，就是5/5。接下来我们再看什么是9/10。一样，我们画一个正方形蛋糕之后，分母是9，所以我们要切成9等份。好，切完9等份之后，假设我们把其中一块蛋糕涂上颜色，好，这一块蛋糕就表示1/9。如果我们只吃了这一块蛋糕，就表示我们吃了1/9的蛋糕。那多少才是10/10呢？意思就是说，我们还要再继续把这个蛋糕吃完它。那如果把所有的蛋糕都吃完了之后，这里也只有9/9而已。哪里来的10/10呢？对了，没有错，这表示你吃完了这整块蛋糕之后，你再拿出一个蛋糕，再吃了其中的1份，所以9/9加1/9等于10/10，所以你一共吃了1个整个的正方形蛋糕，再加1个小份的正方形蛋糕，那样子才是9/10。
10。最后我们来看什么是12/12。一样，分母是4，就表示说我们的这一块蛋糕要切成4份。那如果把其中一个部分涂上颜色呢，就表示是1/4。那如果把所有的部分都涂上颜色，则是4/4。那12/12到底是多少块蛋糕呢？把这整个蛋糕都吃完，也才吃了4/4。那我们再画一个蛋糕，再把它全部吃完，吃了4/4。4/4加4/4等于1、2、3、4、5、6、5、6、7、8，一共吃了8/4。那要找出12/12的话，我们还需要再画多一个蛋糕。一样把它切成4份之后，把所有的部分都涂上颜色。那现在我们一共吃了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。所以我们一共吃了12/12个蛋糕。换句话说，我们一共把3个整个的蛋糕都吃完了。那这才表示12/12。同学们现在明白什么是假分数了吗？假分数的意思就是说，我们吃了比一个还要多的蛋糕，那它就是假分数。接下来我们来做一个总结。什么是真分数？真分数就是当分子小于分母的时候，或者分数的值小于1的时候，这一些都是真分数。例如3%是真分数，8%不是真分数，11%也不是真分数。那接下来什么是假分数？假分数就是当分子等于分母的时候，当分子大于分母的时候，或者换句话说，当分数的值等于1或大于1的时候，这一些分数都是假分数。例如8/3的分子是3，分母是8，分子比分母还要小，那这不是假分数。8/8的分子跟分母是一样的，分子等于分母，所以8/8是假分数。再来我们来看11/8，8的分子是11，分母是8，分子比分母还要大，分子大于分母，所以11/8也是假分数。好，到这里同学们应该都明白什么是真分数和假分数了吧？简单来说，真分数就是分子比分母还要小的分数，就是真分数。那假分数就是当分子和分母一样大，或者分子大于分母的时候，这一些就是假分数啦。最后让老师来考一考大家。当看到真分数的时候，我们打勾；看到假分数的时候，我们打叉。首先我们来看1/4，1的分子比分母还要小，所以1/4是真分数。同学们，你们答对了吗？接下来我们再看7/4到底是真分数还是假分数呢？没有错，7/4是假分数，因为7/4的分子比分母还要大。接下来我们再看6/5是真分数还是假分数呢？没有错，6/5是真分数，因为分数的分子比分母还要小。接下来我们再看9/5是真分数还是假分数呢？假分数吗？不对，9/5是真分数，因为9/5的分子比分母还要小。接下来我们再看10/11到底是真分数
还是假分数呢？是的，11/11是假分数，因为它的分子比分母还要大。再来，3/2是真分数还是假分数？是的，3/2是假分数。那7/7是真分数还是假分数呢？没有错，7/7也是假分数，因为分子和分母一样大。同学们要记得咯，当分子和分母一样大的时候，它们也是属于假分数哦。接下来我们再看，3/8是真分数，1/2是真分数，4/5是真分数，9/5是假分数，13/9是假分数，8/6是假分数，4/4是假分数，11/11是假分数。哇，同学们都好棒呢！好，现在我们来看最后一题，2/3是的，2/3是真分数。好，同学们，今天这一课我们就上完了，谢谢大家。